大家好，咱们这节课呢，主要是学习一下 VBS 编程里面的什么呀？两个最重要的，我个人觉得啊，最重要的这个功能啊，或者是编程方法，叫做函数或者叫做过程，那叫做过程。那么这两个东西的话呢，在我们这个整个的自动化测试过程当中也是非常有用的，特别是需要我们把一些东西进行封装的话，那这个地方呢，可能是什么，是需要我们怎么掌握的啊？那还是跟之前讲课一样啊，我直接就是以 VBS Edit 给大家做一些讲解啊。同样的，我不去讲太多的语法方面的，只是给大家讲一些实例啊，讲些实例。OK，我们还是用 VBS Edit 给大家做一个展示。在我们的 VBS 当中呢，这个过程呢一般有两种，一种是什么呀？带有返回值的过程，一种是什么？不带返回值的过程。那么带函数返回值的过程呢，叫 function。不带返回值的呢，叫做什么呀？sub。那什么叫带返回值？不带返回值，主要就是看你要对这个函数实现完了以后，它给这个结果的话，要不要把它返回回来？如果需要返回，那你就把它打印出来；如果不需要呢？那你就 sub 过程，这个就像我们 C 语言编程当中，如果说你定义了一个 int 型的什么呀，这个函数的话，那最后返回的结果是什么？就是 int 型，并且它要返回什么呀？对应的结果。那么如果你定义了一个 void 类型的话呢，那可能也就没有返回值了啊。所以这个 VBS 里面跟它思想其实差不多。那这里面呢，我们还是以实际的案例给大家去讲。那么之前的话呢，我们呢写过一个这个两个数相加的是吧？那假如说这个地方，我们呢，把原来的代码进行改造，我们来看一下怎么改造啊。好，首先呢，我们这边看，这样我有个需求说，根据输入的两个数据，选择对应的功能。好，输入加号则进行加法运算，输入减号则进行减法运算。好，我这里面就不去写太多了啊。我们给大家主要是讲一下这个案例。那如果是按照以往的这种常规的编程怎么做？我们假如说用 if 语句或者用 case 语句怎么写？怎么写？啊，比方说这里面是这样子的啊，message box 先打印出来啊，一，或者是这样加号。加法功能，后面跟什么？跟回车换行是吧？VBC RLF 是吧？二点，不是二点，是减点减法。功能。好，接下来。OPER 等于 input，我们先直接写了，等会再定义变量啊，请选择什么呀？计算，请选择功能吧。好，接下来是什么？可以用 if 语句，对不对？也可以用什么 case 语句？比方说，我们用 select case 语句，select case，OPER，好，case。加法，加号，接下来是什么？那么 result 等于 OPER A 加 PER B message box result case 减法。好，那同样的把这两句话拷贝下来，应该就可以了，对吧？这个地方加号就改成什么减号就行了。
Pass, else, 输入错，对吧？然后是 end select，发到我们要定义一下几个变量是不是？dim，然后呢，第一个 OPERA，OPERB。然后是我们的什么 result 是吧？result 好，我们最好还是把它转一下，强制转为我们整形吧。我们通过整数方法来计算。好，大概代码就这样的，我们来执行一下看看。说加法，加法功能，减法，减法功能，还有去输入这个比较的符号。如果说是减号，好，大家看是零，那是因为什么呢？OPER 这一块的话，我们没有地方可以输入，是吧？咱们这个地方还得输入一下这个对应的什么呀？操作数 A。好，我这里面就简单一点的了啊。B，好，我们再运行一下看看。新选的功能，比方说选的加号，输入一加二，好，大家看一下，等于三，是不是？那这个的话，就是我们用之前的编程方法，用 select 的开始语句写的。那假如说现在，我要把这两块把它调用出来，啊，这里写错了。我要把它调用出来，那这是怎么办呢？我把它封装成一个函数，这是怎么办呢？哎，我们可以这么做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如果说我们写两种，一种带返回值的 function add test，好，那这个时候后面跟什么 OPERA，OPERB。往里传两个参数，然后呢，在这个中间写什么？写对应的这个结果代码 ADD test 等于什么？哎，就等于这个，我们就可以了。n 的什么呀？function 一定要加啊，一定要加，这是一种写法。那么还有一种呢，就是写 sub 后面，比方说我们的减法。那随便就写个减法，好，大家看一下 OPERA，OPERB 后面跟什么？同样的跟我们的用函数的名称来做什么数据的接收？啊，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函数返回结果不给我们的话呢，我们可能要在里面直接把它打印出来啊。否则它这个就传导不出来，对不对？好，这样就可以了，问题不大了啊。那我们上面这块也把它改掉了，这个地方它其实在里面直接就是什么呀？可以去调用它啊。那我们直接 message box 是什么呀？ADD test 后面跟什么？OPERA，OPERB。然后这个地方不得行了啊。这个地方我们一定要把它的什么呀？这个数据直接调用就可以了啊。这个地方是这样子的，直接我们调用这个减法，后面跟什么呀？OPERA，OPERB。好，我们大概的可以写完了哦。这个地方我们来看一下，好，这样就可以了啊。好，我们来运行一下看看啊，运行一下看看有没有问题。运行一下，好，这里面我们输一个加法，假如说，然后输两个加数，
好，等于三，没有问题。接下来，如果说咱们输什么？输减法，看一下，减法一三，好，大家看一下，等于负二。哎，说明什么？我们同样的其实可以使用什么函数的调用的方法？你看这个地方，你看这个地方 add test， 我直接就是把这个函数的结果传到这个地方来，啊，相对来说还是比较什么容易一些的。那么在后面写的时候呢，很多时候都是用这样类似一些语法。注意了 ，function 里面的话呢，大家写的时候呢，要知道函数名，函数名后面如果有参数，要把参数列出来；如果没有参数，也是一定要加什么，也是要一定要加括号的啊。不管是 function 还是 sub， 都是要加括号的。不加括号的话呢，这个程序是呢运行会出问题的啊，会出错。所以大家呢，在这个写的时候呢，要小心。那什么时候你需要用函数返回值，用 function？ 什么时候不需要用 sub 呢？这个实际上是取决于大家对这个计算结果，或者对我们怎么程序处理结果，是不是要进行把控啊？如果说你不需要把控，直接是放任它，然后呢，只是在调用的过程让它自己来实现相关的数据的话，那这时候呢，你用 sub 就可以了。但如果说你需要把上一个 if 操作结果什么返回回来，你再做什么 if 去这个处理的时候呢，你可以用什么呀？用这个方式。所以这两个呢方法呢其实差不多，但实际上实现的什么思想就不一样。所以这块呢，大家呢在学习的时候呢，多加什么小心，多加小心。OK， 这个呢是给大家写了一些简单代码啊，通过这个函数的调用的方法，告诉大家在这个过程中，我们还可以除了什么直接顺序性写之外呢，还可以什么通过什么函数来操作。后面大部分的自动化测试代码有可能都是函数实现，所以朋友们在这块来说要把它学会啊，学会。OK， 这个呢是咱们讲的一个函数啊，函数，希望朋友们能够理解。